经理，手术大家好，请坐。各位师兄师姐，大家晚安，大家好。晚安。今天晚上因为比较赶哈，那边是上课上到9点，赶快又赶回来，啊，所以比较慢一点啊，抱歉啊。我也是，我都知道我们间。我们就不要耽误时间了哈，看轮到谁上来练。台中。54页第2行。第几页54页。当我们察觉到精神被外境干扰时，可以以六祖在《南经坐禅品》所说“外离相为常，内不乱为定”的禅定功夫，使自己在面临外境的干扰时，不为诸境所乱。在《论语子罕篇》提到，子觉是勿义、勿弊、勿故、勿我，说明孔子断除外境扰乱内心清净的方法。不可以用意识心，不可以太主观，不可太执着，不可太自以为是。孟子则在《告子上篇》说：“学问之道无他，求其放心而已。”将纷乱在外的心收敛回来，使心专一而不乱，是孟子做学问的方法。这一切都在教导我们，处在纷乱的尘世中，想要让杂乱的心情得到一分的宁静，就必须专心守一。如此，这是太极的观念所给我们的启发。好，谢谢。那么在太极里面哈，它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说，本来在无极，这一切都归于平静。但是咱今仔日开始要无平静，一定就是有一个原因哈，它会给你启动。所以咱来讲，因缘如果记足了以后，它一定就会产生某一种现象会出来。然后太极就是现象的开始。那现象在开始的时候，它就会往后面哈，它就会变成两仪了哈。所以你开始起心动念开始，你就会什么？在言行基础上会产生现象。比如讲，你听到人讲话了后，给你批评了后，你心中是怎么感受？啊了后，你就要安怎来给回应？你的回应里面哈，是对方喜欢听的还是不喜欢听的？这个就会产生后面有很多的后果就会出来。所以哈，在那个起心动念的当下，你就应该要注意的，注意说你所讲出来的话，到底是会增加你的人缘呢，或者是在破坏你的关系呢？这个是完全是操控在你自己哦。所以，咱在学易经，它就是在跟我们分享，就是说，从整个这个事情发生的一个程序，从没有到有这样的整个一个程序，它做很细部的分析。这个细部的分析，往往就是在我们平常的时候，我们没有去注意的。所以我们借着在研究易经的时候，让我们去反省自己。就是讲你咧有的代志是不是拢安尼？比如讲人甲你讲，你的心里的反应是怎么样？比如说你这一件事情你是做对了，但是对方不满意。对方可能他的意见看法和你不同，然后他会讲一些和你那个意见是相反的话，让你听起来很不舒服。你要安怎处理的？你是用什么样的心情去面对？这个很重要。若无咱一日到晚拢生存在一种很不快乐的环境当中。然后我们在这个不断的一个观察当中，去发掘你是不是很容易起心动念的人？比如讲人小可一个动作来，你的脾气就摇起来，你会不会这样？你是不是属于这个族群的人？如果是的话你应该要察觉快一点。若无后边你所做出来的动作可能会带来你很大的灾难。你看有的人脾气若较不爱听一句，手就握就拔去啊！你伤害人家，人家唔帮你耍迄阵，你要安怎？尾即摆大家讲，你哪甲我拍？我连迄句听袂晓，听袂晓，袂晓咁讲的啊！为什么要动手打人？对我来用袂记一个，袂记一个拍落啊！
啊，所以我们有很多的现象都是太过冲动，啊，所以在这个起心动念到达这个我们后面就是要讲两仪这样一个现象的时候，你懂得不懂得，从你的心念开始，那个就是太极，然后变成了你的动作或者是语言的时候，这是足短的时间呢。你起心动念到手到嘴拢一块啊，那时间拢足紧。你在这个最短的时间里面，你有没有办法去抑制你自己，调整你自己？那是功夫，修行的功夫在这个地方而已。请问一秒钟算紧还是慢？请问1点钟是紧还是慢？请问100年是紧还是慢？你到达最后1秒的时候一样啦你的这个1秒和最后的你100年了后最后1秒，那个是一样的，所以我们是重在结果，而不是在时间的长短。所以在这个结果的当下，你有没有办法扭转乾坤？那个功力在这个地方，就是你的功夫好甲歹是那个最后1秒钟，你做什么样的决定，那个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每一个人应该针对自己的心念，在最快的时间里面看紧你自己。然后调试你自己，让你的做法不要给你带来灾难，让你的讲话会带来你的福报。其实讲这就是咱今嘛咧讲这 EQ 啦，就是情绪管理啦。情绪真的不太好管理，对不对？那有当时免骂出来，我咬甲喙齿根安尼起条拗，嘛是到尾嘛是个骂出来，这个是很难的一件事情，但是当你有办法在当下，你就那个气就放下来。其实那是一股气而已那一股气你一放下来，那就没事。那是一个念头而已，那个念头可以指导你的气，这个是孟子讲的话。心可以直属气，气在运作你的动作，这个是一连串的。所以我们必须要去了解整个从无形到有形的这个心路历程。这个心路历程里面你慢慢在静下来的时候，你可以去观察。比如讲你平常时你歹性地是拢安怎来？你这个是可以自我检讨的，自我去观察的。甚至你若开始咧变面的时候，你去照镜看卖，你是安怎变面的？变面的面色好看甲歹看？迄阵变面了几分钟了后，你的身体的状况是怎么样？你会大力搓袂啊？规身躯安尼气甲大力搓袂？那个很显然，你的能量用的超过你的负荷，所以你就是讲到最后能量你发出太多了以后，你没有办法用你目前所拥有的能量再去支撑你的身体，所以你也大力搓，那个对你的身体是伤害非常大。所以动不动就气甲大力搓，是什么人得罪你的？是你自己没有把这个心情调试好，所以造成这样的后果。你是在伤害你自己，伤害你自己无当然别人讲会甲你讲这个人歹性地啦，你还没有得到很好的名誉你伤了自己，又让别人对你的评断是不好的，是负面的。咱何苦来哉呢？咱哪会要安尼做呢？所以你家想清楚了，你就知影原来我们有很多不知不觉去发出来的这些语言和行为这些动作，拢是安尼言不由衷，行不由衷，拢不是咱的意思，但是不是你的意思，就对你遮做出来，对你遮讲出来，谁要帮你负责啊？到最后，人讲准话爱姐弟啊，是不是？到最后还是你要自己负责啊，因为话是从你的嘴巴讲出来，动作是从你的身上去做出来的。因此在这个地方那个六祖他讲爱禅定禅定就是它是2层的功夫了伊第一个就是讲外要离相，外离相力就是不着劲啦。把他们要干嘛？你到代志和咱哪有什么关系那么过去有一个宰相叫做富弼。他修养很好了
而且他对百姓的贡献也很大。伊做宰相的时啊吼，就是有人不满意他的做法，就到他的那个宰相府前面就指着他一直骂，他的骂。当然啦，他有很多的家童嘛，甚至于还有棉卫嘛，还有在维护他家里这些人，听得他很不舒服啊。但是平常富弼对他们的教育是很严格的，你袂使随便去外口干闹代志。有什么事情你们要怎么做，要先禀报。所以就走入来甲富弼讲啊，讲，迄外口有一个咧骂你呢，用伊咧骂你，也插把你咧骂。咁无咯，好，记内底去讲富弼呢，然后全世界富弼嘛有几个啦，无一定咧骂我，因为我记你呢，你会睇伊记，莫插伊就好啦。所以人呐人咧讲对号入座，最可怕的是对号入座。人其实是咧讲别人，你就甲想遐讲，你敢若咧讲我呢？其实和你是不相干的，就是因为你自己对号入座了以后，你就会很难过。其实最笨的人就是讲无代志，咪做有代志，迄是最笨的人。最聪明的人就是代志到位啊，你甲当做无代志，迄是最聪明、最有智慧的人。当然啦，就是讲你的人生是你家己经营的，你要安怎经营是你家己自由啊。但是不要忘了因果这种东西是自作自受。你安怎做，你后边你家己爱安怎受，谁也没有办法帮你承受。因此在这个当下，你要懂得要离相就是讲伊安怎，你心不要动就好。咱人就是安怎，人讲的听了就袂对，就心就跳起来如果这个定力你没有这样的一个能力的话，很显然你定定有罪可以受。所以你啊看迄个脾气歹的人，定定话咧出代志，唔是含咧相拍，就含咧相骂，定定不是拍手就是法院。你看有一群人，他专门就是咧搞这些动作的，他一生里面就是和人家争争吵吵这样的过日子，安尼又有什么意义呢？一点意义没有嘛。所以来叫你外离相，外离相还不够啊，还要你家己内要不乱你的内心不能乱有的人无代志，但是家己伫遐太过寂寞。人最怕的是寂寞，寂不是寂寞会好白想。寂寞你想讲我即摆是咧创啥？所以你啊看讲迄落无爱啉烧酒较早有啉烧酒的习惯有跋筊的习惯的人，伊讲我要改但是改你若有别的事情在让他很忙，伊就袂去想着。若斗互伊安尼点点的时候我闲是要创啥？无电话要鼓鼓的，来3切一个来无电话鼓鼓的，无咱几个来3啉一下。又个开始那个习性又来了。所以慎独在儒家讲慎独是最难的。慎独之所以难是因为什么？寂寞难耐。所以一个人定力够不够时在你单独一个人的时候，你袂去互别想，迄当就是定力够。若讲介济人拢咧做伙，就甲你舞到无闲到，舞到规身躯就软烧烧你当然倒下就困去，你哪会互别想？想厉害就是讲，你单独一个人没有事做的时候，你定力够不够是在那个地方的所以讲爱外离相。第二件就是内无乱，就是你的内心够乱。安尼才真正讲法做你的定力够了。第一个，你爱隔绝外面对你的引诱；第二个，你内心里面累世以来，你在84田里面还有种子你不要忘掉它会随着时机会发芽就是讲过去你有迄个跋筊，迄个经济底你人心安尼静落来了，一个就冒出来。所以，如果有禅定的经验的人，他一定懂得这件事情。讲无济心还阁真掂啦，一个到底迄心10个5个一直出来，
啊，就胡思乱想啊，一坐下去一静下来就胡思乱想，为什么？那很正常，因为平常时的时候，你那个心念它不会发芽，但当它静下来的时候，它就很快就发芽，它马上就出来了，那你就会看得清清楚楚。但是迄阵你定力不够的话，你就无办法啊。啊，你定力够的话，你看得清清楚楚啊，我知你又搁要甲我带去做歹代志啊，我知，我倒无要遐无，我不上当，那个是定力够。但是，一般大部分你没有经过这个层次的一个修炼、关照啊，然后经过这个磨练，大概10个有9个哈，拢爱对咧行啊，会有这样的一个现象。所以后壁哈，用《论语》的迄个伊讲吼，主绝事啊，讲到4项代志，伊无要迄个啊，就是讲勿义、勿必、勿故、勿我啊。总结一句话啊，人都很自我的啊。这4句话都是在讲哦，人都很自我，什么都是要以我为主，以你是真的是对吗？因为你太多的偏见，太多的私自的想法、自私的想法。不过咱人拢安尼啦吼，最后恁拢听我的啦，恁若无听我的，就是和我无共道的。好，我们都会有这样想，包括我们在修行里面还是会这样。啊，哪一个当领导的，里面最好都听我的，但是听你的一定是对吗？啊，听你的很好了哈，问题的时候你本身要做得很好，你自己的方向要很正确。所以当一个领导人物哈，有2种很重要，有2种条件很重要，一个就是能力，一个是品德。其实这个各占50分嘛，啊，有些领导者品德很好，没有能力。有听人讲过，讲吼，讲错误的决定比贪污还可怕。啊，这个就是这个意思，那是能力的问题。所以能力差有时候比品德差还糟糕啊。当然这2个都好的话是100分了啊。那如果一个好一个不好，那就会扣分嘛。所以。我们要知道，如果你是一个团体的领导人物，包括你是一个家长，都是领导人物嘛，啊，包括你3个人里面，你要出一个意见，你也是领导人物嘛。所以我们随时我们都有机会可以当领导人物，所以我们不关系我们要培养这2种条件啊，一个能力的条件，一个品德的条件，我们都应该要有才对啊。我到尾前啊。误人误己啊，害人又害己啊，所以你这2样都有的话，那就 OK 了，啊，2样都有，啊，你也会很客观的去评论一件事情，不是讲3个拢听我的，不听我的袂使，我就作生气的，这样的一种决定事情是很危险的，我们必须要很客观的，不关系要什么，反省自己，检视自己。就是讲吼，你讲迄句话到底有得力不得力？你迄句话，那人啊教你安做吼，后边的结果是什么样？你自己要很清楚啊。你茫讲吼，我讲出来，你不听我的就袂使，不要有这样的想法，也不要有这样的做法，因为这样太危险了。这个后面这个孟子他就也讲过讲学问之道无他，求其放心而已。